啊！听我数，三、二、一，啊,啊，走了，回去，回去，别闹别闹，好哎呀妈、哎、呀，啊，好，哎，哎，哎哎哎哎哎、加油，加油！ 行行？没事，哎，你们看，景色不错啊，哎，真好看。哎，来拍张照。哎，哎，拍的好，啊来，集体照。哎，笑一笑。哎，哎哎，这么哎，没事吧？这么多，这么多，小心，快。没事吧？这么多，这么多，没事吧？来，这么多，走这边。没事吧？没事，没事，没事。 哎，不用管我，你们继续跑，吓死人了。哎，是，跑不动了，哎，跑不,了跑不动了，跑不动了，跑不动了，这谁还跑得动？没想到您体力这么好，啊，<laughs> 我们都喘成这样了。啊，你看三步李天然啊，都累累成狗了已经。<我>年轻人，你这体力还不如我这个中年人啊。您这么说，我就不乐意听了。啊？什么中年？壮年？会 <laughs> <laughs> 说话，会说话啊。哎。 这是什么？哎呦，多带了一副护踝。嗯，给您戴上吧。哎，不用不用不用。这是什么呀？纹身啊。你纹身贴。公司的 logo。我时时刻刻提醒自己，不要忘了自己是一个高发人，要拿高发的高精神、高要求，时时刻刻的约束自己。 让、嗯、你见笑了，说得好，说得好啊！大家都要向他学习。你叫什么？企划一部高得分，高得分，我记住你了。你在我这里得分很高啊。走，你接着跑。哎。哎 你们怎么都不动啊你们怎么回事啊累的跑跑跑不动了没啊，累体力体力不行不行真不行了您体力好你们这是弄虚作假啊这我要说道说道你们体育精神公平精神。啊对对对你们什么时候学的是坏毛病啊你们老让着我干什么没有没有没没没没没没动跑不动这样好吧我个人出五千块啊谁要是拿第一这五千块就归谁 哎，那怎么？哎，哎，哎呀，哎，哎、不是，李天然，你听我说，杨东，哎，哎，哎呀，不是，你等会儿，你等你等会儿，李天然，你你听我说，不是五千块钱的事儿啊，哎，重、啊啊哎、点不在这儿啊。 你们两个好、嗯，起好，请我们买第一名，哎哎哎哎、第一名，太好了！给、哎、我、哎哎哎、看到你见，看到你了啊！第一名，真好听、哎，这么多，让一下，让一下，第一名。